老爸出来抓螃蟹，带你们看一下渔民出来日常的生活是怎样的。开始出发了，现在渔船已经在行驶了哦，要开2个小时才到目的地的。已经到了，现在开始下网了。这下网的工作就留给老弟跟老爸干了，打不懂的干就只在那里碍事了。今天跟往常一样下9张网，下完这9张网得需要2个小时。昨天老爸在这块位置才抓了100多斤的螃蟹，所以今天也在这里下。但是刚刚隔壁处有个人跟过来了，所以不知道今天还能不能抓到那么多了。每次老爸抓到螃蟹都有人跟过来的，真的是。下网完了，你先去睡吧，明天起床我再叫你。行，这船舱好小啊，一个人睡都困难哦。在海边就是有很多的不方便哦。睡回来，这夜熬的还挺累的。关门睡觉。得起床了，起床煮个早餐吃，吃完早餐就要收网了。船舱里面还养着螃蟹呢，本来是要留给亲戚的哦，但是既然今天都出海了，那你今天再留了吧。这些就拿来做个早餐吃。这螃蟹每一个都是7、8两重哦，超大只的，比脸还要长，比巴掌还要大的。皮皮虾也是又大又肥的，还有膏呢。这大船问老爸我们的网下在哪里哦，他怕拖过去拖烂我们的网了。平时老爸老妈在船上煮饭的地方在这里的哦，今天我也得煮一次，体验一把。可以啦，就等它熟了。趁着这等待的时间，我先去刷个牙哦，这起床还没刷牙了。那边的天都逐渐变亮了。你平时都用这个牙膏刷牙的，怪不得经常看你喝茶，牙齿还这么白。对啊，这个是昌棒色修牙膏，3天美白，24小时清晰口气都印在包装上了。里面还含有焕白粒子和修色膏体，刷开就变成蓝色泡沫，泡沫越蓝说明牙越黄，于是美白去渍提升170%。还可以通过去色、固色、修色3步实现美白不返黄，还能24小时清晰口气。看我才刷了几天，牙齿就白了一点了。你刷完了吗？牙膏借我用一下。看这个大腿肉，大不大块？哇塞，一口闷来。好香啊！他去收网了，小爸收网了。你看这个包啊，好多啊，那包都是一粒一粒的哦，感觉在海边吃东西就是香，比在家吃的还要香嘞。螃蟹啦，我这个小助手，哦，又来了，又是大个的。老弟这一个好看哦，这个漂亮。这边的螃蟹基本都是又大又老的哦，抓到一个就感觉好爽啊。跟老弟2个人结哦，来多少都不够解的。两只，2夫妻一起的，一个公的，一个母的。有，这是一个大的，这一下子螃蟹来了好多个。刚来一个皮皮虾，又来一个老的兰花蟹。那这种螃蟹哦，在市场上的话能卖到80块钱1斤的，这一只呢值个70块钱啊，因为差不多有1斤重哦。好，今天抓了好多这种皮皮虾的哟，皮皮有的吃了。这是最后一张网了，来一个超级无敌大的，又是一个超级无敌大的。哦哟，剥皮鱼哦，还挺可爱的嘞。你看这个鱼鳍还在动嘞，在飘。大嘴巴，好可爱。感觉在海里解螃蟹，比在岸边解的过瘾多了。在这里解一个就期待着另外一个，有可爱。OK， 今天的皮皮虾拿去卖都能卖到好多钱。哇塞，前面那张海景船好大哦，看着有点壮观啊。今天的收获就这么多了，全部应该是70斤左右，就是可惜被人家跟过来占了昨天下网那个螃蟹多的地方哦，不然的话应该有300斤的。
今天过来赶海抓一种海滩上的泥虫，斌哥好久没有过来赶海了，但上次看到我挖了好多，今天非要我带他过来挖。你确定沙滩上有这么多泥丁？我可从来没挖过呢，别骗我，我今天打算挖了个10几斤再回去的。你看这沙滩平平的一片，但是里面藏了好多好货呢，你要多赶海，多细心发现才能找到的。来，这个就是泥丁眼了，这里有4个，1、2、3、4，这里有4个，你就找这种洞口就可以挖到了。这就是泥丁眼吗？那给我挖一下看看。这样你挖它就知道了，很好玩的。来开吧，看看真的是不是？哇，真的是哦，一条。小曼，你没骗我哦，挺好玩的。小心一点，别拔断哦。 3条，一下子就4条了，哇，真的是泥丁哦。是吧？没骗你吧？一个位置挖了4条，这个沙滩好多的，你再找一下。我先去挖了哈。会不会是养殖的？这么多我都不敢相信呢。这里又一个。怎么可能是养殖的呢？养殖的话，不止这一块地方有啊。我也是上次看到一个阿姨挖了好多，才发现这里有的。我挖了慢了一点，说的就很快，是很大条的，这么长。这种泥丁的长度跟沙虫的长度差不多的，但沙虫是粉白色的，还有它两头大小长得比较均匀，就比较清秀一些。这个就有点丑丑的。有点丑黑的。那小曼，今晚挖到个10来斤应该不是问题哦，这么好挖哦。哇，这个泥丁特别肥哦，这个拿回去啊煮粥很好吃啦。看它洞口有个东西小小个的，跟鼻孔一样，在外面呼吸。演一下，一碰它就收回去了，要赶紧挖，还要跑了，跟狗刨一样。就说边挖边说了，我挖的我手好痛啊，在这里了。挺大条的，又挖到一个，旁边还有一个的，这个也是。哇，虽然我是在海边长大的，但是我还是第一次见这么多泥丁在沙滩上的呢。平时挖泥丁都是在红树林的泥滩里的。还2个，这个挖得快的话就没那么深，挖得慢的话就缩得很下了。长在沙滩上的泥丁跟长在红树林里的泥丁外观差别是有点大的。沙滩上的泥丁又黑又长，没有小小的尾巴，红树林的就有点灰棕色的。长度只有这个一半的长，但是它有小小的尾巴，但它们都叫泥丁的。小曼，我平时都不喜欢赶海的，但是这次真是过瘾了，太多泥丁了，挖得好过瘾啊！下次还来不来？看这一片都是我们2个挖的，这里估计有7、8斤了。吃饱了水，看着好大条啊！用剪刀剪一下它的头部，然后用长长的签子一捅就可以翻过来了。这个就是翻好的泥丁了，内脏给它取掉。这个是泥丁血哦，这可是个好东西呢，所有的精华都在这里面了。这泥丁倒下去5秒就可以捞起来了。这个粥啊，加这个白贝煮起来的粥很鲜甜的。尝一下凉拌的泥丁，是真的好脆哦，上次炒都没有这个好吃呢。